原标题：埃及旅游巴士遭爆炸袭击，17人受伤。Show player bid 173,873,080 width 500 height 375. Now totally false. ZA ENFORCHTML5 false. 埃及一旅游巴士遭袭，数十人受伤。观察者网讯俄罗斯卫星通讯社19日援引阿拉伯卫星电视台报道，埃及开罗新国家博物馆附近的一辆旅游巴士遭炸弹袭击。消息人士称，受伤者大部分为外国游客。当地 EHA 通讯社消息称，目前有包括10名埃及人和7名南非人在内的17人在爆炸中受伤。据悉，事发时巴士上共有25名乘客。爆炸是由简易爆炸装置引起。推特截图图源，推特据今日俄罗斯 RT 报道，这辆旅游车在埃及新国家博物馆附近遭到袭击。该博物馆仍在建设中，但将于2020年开放，成为世界上最大的考古博物馆。该博物馆位于离吉萨金字塔大约2公里的地方。埃及一直在努力打击在其境内活动的伊斯兰恐怖分子。一系列针对科普特基督徒的高调恐怖袭击，促使政府在全国范围内开展反恐行动。据报道，去年12月，埃及安全部队击毙了数十名涉嫌策划在圣诞节和新年期间发动袭击的武装分子。